江神子，恨别，宋·苏轼。天涯流落思无穷，既相逢却匆匆。携手佳人，何泪折残红？未问东风与几许，春纵在，与谁同？随堤三月水融融，被归鸿去无踪。回首蓬城，青寺与怀通。欲寄相思千点泪，留不到楚江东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流离天涯，思绪无穷，相逢不久又匆匆别离，拉着家人只能采一枝暮春的杏花，含泪赠别。你问春天还剩多少，即便春意尚在，又能和谁一同欣赏？三月的随堤，春水缓缓，此时鸿雁北归，我却要到飞鸿过冬的湖州。回望旧地，清清浅浅的泗水在城下与淮河交汇，想要让泗水寄去相思的千点泪，怎奈它流不到湖州地。